速度快削皮薄的甘蔗机你见过吗？26岁小伙观察到，每到春节，家长会带着孩子购买甘蔗，甘蔗就会成为了热销品。购买甘蔗的人数众多，摊主没有办法细致削皮，为了让甘蔗看起来比较实惠，就会削皮过薄，但是小孩子吃起来很不方便，随意丢弃的甘蔗皮也会让顾客觉得很不卫生。一般的削皮机因为甘蔗的棱角和硬度没有办法做到完全去皮，侯父考虑到不同甘蔗的硬度不同，为了保障甘蔗能够完整快速的去皮，削皮机的转速最高可以达到10000多转，削皮机的刀片也做了相应的改进，采用高硬度合金材质，就算再硬的甘蔗皮也能做到完整去皮。精细测量后安装的刀片也能有效地保留甘蔗的完整度。为了测试削皮机的实用性，侯父试验了各个地区的甘蔗，都能做到精准削皮，客户都十分满意。侯父发明的甘蔗削皮机将甘蔗皮变得薄如纸，不仅有利于甘蔗皮的回收，而且比一般削皮机的口感要好，受到了顾客的喜欢。虽然研发过程中侯父遭到了很多的白眼，人们甚至觉得他的发明有些不切实际，但是他用实力证明了发明人能够将不可能变为可能，为这份坚持点赞。